往里头放了，老板，往里头请放了，都已经化开了，往里头已经请放了啊，化开了了。那咋找到老袁的事情？啊，那大肠的。我这变成黑的了。啊，给它慢慢放了。这个去球了，这个不中，它就落不下去。啊，你这个扔到那块，它自着的，它放不下去。好，这都开始往底下走开了。这大的别扔进去。这照到最后能拿。这有多少温度？啊。看。化了。化了。化了，长好了的。把那长嘛，那个扔进去了。这一化可都快了。这一融开了就快多了。啊15分钟吧。12分钟啊。43，哎呦，电流不小哈，功率逐渐在升。我估计它一化开功率慢慢升起来了。这效果都有点出来了。这效果都出来了。那从化了。不化了。不化了，没呢。